这是那个小房子的外包装，它装饰完之后可以变成一个彩色的房子。这是这面这个，对，这个纸物还可以用来涂颜色。妈妈，你回答一下，站后面，然后在后面一点，我可以从窗户那块钻进去。好，我先把这个安上啊，还不好塞呢。太大了。娘俩在装饰这个房子，都可以涂满颜色。这里面呢还挺大的。在这里边，嗨，你的太大了，这房子。对。干嘛？哦，按掉了。这彩灯还带遥控器的。哦，亮。哇，好亮啊！那遥控器你试试能不能出现彩灯？这怎么按呢？这么多键？按这个都闪。没闪，我看它有彩灯。哦，哇，好漂亮30。 ！30。还不如你呢，你看我不如你。看灯多漂亮！大串彩灯，五颜六色的，缠在一起了。你看，哇，好漂亮啊！这小房子，把灯也搭上了。这小房真漂亮，再涂上颜色更好看了。这个灯到时候我给你展开，现在刚才还没展好。是妈妈，你和妈妈搭的是吗？嗯。一个豆腐炒鸡蛋，还有一个豆角，这两个菜非常好吃。看起来有点清淡，但是非常好吃。先涂哪一排都行，我非常期待。你来涂这个，我去给它整一盒颜料的，它也不会滴，因为它比较浓稠。小小粉刷匠，小小粉刷匠，粉色刷的。粉刷匠的粉不是粉色的粉，也是粉色的粉，粉刷的粉。我够不到，我拿个小凳子。我凳子我不会涂呢，我涂的不均匀。妈妈，我怎么涂的这么不均匀呢？挺好，挺均匀的。你不要来回涂，往一个方向涂。妈妈呀！往一个方向涂。对对对，就那样，一直往那个方向涂。对，不是来回涂。你挡住啊！这好多了。哇，太漂亮了！这房子涂的，这俩人从白天涂到晚上，还在涂呢，涂的倒挺好看。你在涂的什么呀？涂的这个。哎，这是个画是吗？这是什么 ？menu， 这是菜单，这个房子做什么食物，在这写一下。这写一下。ice cream， 还有 hamburger。我这写。对呀，这写的，这是个板。拿黑色笔，我写。那你涂完再写行吗？嗯。好。我看这边涂什么呢？妈妈。哇，这边涂圣诞老人呢，好漂亮涂的。这个。妈妈，你不用按照那个，你可以随便涂。妈妈。可以，谢谢。你随便涂，不用按照它。这个屋里。可以。你可以想涂啥就涂啥。
这个用刷子刷的，这个是挺漂亮的。爸爸，哎，我涂完了，可以写了。我看你怎么写的。你会写 ice cream 吗？我不会。那你要写什么呢？你先想好了。教我怎么写 ice cream 可以吗？好，那你说你想写什么，我给你告诉你怎么写。一会儿我买饭可以吗？可以。这写什么 ice cream 怎么写 ICE ？R C C E 空格啊，空格可以啊，不用空格吧，连在一起。C 不是空格 OK C R E A M， 这是艾斯米冰淇淋。啥？冰淇淋，你也想画也画一个也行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冰淇淋这写是什么？ ，ice cream。还有你想写披萨吗我写 burger。 ？OK 不 B B，我忘了 B 是啥了。 U R G E R burger。OK，空格，这就结束了，这叫 burger 汉堡包。然后呢？它披萨 P I ，P 是 P I Z Z， 再接个 Z A。OK， 你这个可以后面写多少钱？比如说1块钱、2块钱。我是写个 S 还是？对，就是这样的。我后面空3个格吧，空4个格很远。OK， 这样就行。对啊，那对了，你还会写这个呢？然后 burger 多少钱呢？ burger OK， 然后披萨呢？披萨挺贵的，30呢。你好，你要买什么？我感觉天气变得越来越冷了，我能买个帽子吗？你看这几块钱嘿，你这个帽子1块钱是不是啊？啊。